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迷思英国的第10期。今天呢，我们还是先从一个故事开始。我爸爸呢，他曾经有一个朋友，他的女儿也是有了一个跨国的婚姻，然后呢，他们两个人是裸婚，也没有房子，但是在中国生活。所以我爸这个朋友呢，就想要出资给自己的女儿买一套房子，但他的女婿呢，这个外国女婿对他这个决定呢，断然拒绝。我爸爸呢，在我结婚注册之前，把这个故事语重心长地分享给了我跟我老公。我觉得他本来的意思呢，应该是想起到一个警示的作用，中心思想应该是一家人分什么你我。谁知道我老公在听了他这个故事以后，一脸困惑地看着我，又看着我爸爸。Why？他问，这不是很正常吗？为什么我们要住在别人的房子里呢？虽然中国的父母呢，他并没有要把自己一辈子的积蓄花在子女身上这么一个法律上的义务，但是在东方的文化语境里面呢，父母总是扮演着一个无私奉献、操心到老的一个角色。而在中国东方的视角里面去看待西方的家庭，父母更多是在18岁之前要对子女尽职尽责，18岁以后就请你出去自立门户。但是事实是这样吗？比方说在英国，父母真的不会帮孩子买房子吗？首先让我们了解一下英国的房地产状况。和很多的国家地区一样，英国人也没有幸免于房价飙升的这样一个状况，而且很多的事情正在悄悄地发生着改变。最近的这20年来，英国的首次购房者呢，从20年前的92.2万下降到了64万，下降了差不多30%。这意味着这个市场正在倾斜向投资者，而并非是真正的刚需购房者。其次就是买第一套房子的人需要花的时间更长。在20年前，首次购房者的平均年龄是30岁，而今天它变成了32岁。为了存钱买房，越来越多的人呢，在租房上将花费更多的时间。66%的人在首次购房之前是租房，而在20年前这个比例呢是39%。有40%的人呢，甚至直接已经放弃了买房的想法。这当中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迫于经济压力，觉得买不起。还有一些人是觉得现在租房的生活可能让他觉得更舒适，他不想把自己强行绑定到这样一个经济契约上。谈到英国的购房经济压力，比方说我生活的伦敦人的平均月收入呢，已经达到了3200镑，比英国的国民平均月收入要高了1.26倍。作为英国最富裕的城市人群，这是不是意味着伦敦人在买房上面更负担得起呢？如果我们看买房的首付金额，英国的国民平均的买房首付金额呢是4万8，而它的中位数，也就是大多数人付的呢是2万2，而伦敦的人的平均的首付金额呢是9万4，但是中位数大多数人是要付4万1000镑出去。如果我们看买房的收入比，也就是住房的价格和一个城市普通家庭总收入的值比的话，这也是去看一个城市普通家庭它买房负担能力的一个参考指数。根据英国国家统计局的数字呢，在2017年英国这个指数是7.8，低于2016年的8.0，这意味着在这个期间收入的增长幅度呢高出了房价的增长幅度。但是在伦敦情况却在恶化，2017年伦敦这个指数呢是13.3，这意味着伦敦一个普通的家庭要不吃不喝13年才能买得起房子。作为全球的金融中心，伦敦人享受着高于英国其他地区的平均收入，但是也承受着作为一个金融中心带来的高房价这个副作用。要命的是，对比很多的国家，英国政府对于外国人的房产投资几乎没有什么限制，支付的税金也跟本地人差不多，而伦敦呢就成了最多外国投资者的目的地。尽管我听过很多在这里生活过的人抱怨在这里买房有多么的不容易，但是作为一个曾经在中国的上海生活过的人，我却觉得情况听起来好像没有那么糟糕嘛。在2020年的全球各大城市房价收入比的排行榜上，伦敦现在呢是以15.69排在第64位。在这个榜单上，我注意到了一个让我觉得意料之中但又非常吃惊的事情，那就是北上广深4个城市全部都杀进了前10名。我曾经生活过的上海呢，这个指数达到了35.69，这意味着上海一个普通的家庭要不吃不喝36年才能买得起一套房子。而那些想要喘一口气逃离北上广的人，去到了像杭州、武汉、青岛、成都这些城市，在那里他的买房难度也要高于伦敦。如果单纯的从这个数据对比的话，伦敦的年轻人似乎更有理由比北上广深的年轻人更早的拥有房子。但是事实恰恰相反，中国年轻人的平均购房年龄呢是29岁，比英国人早了足足3年。为什么中国的年轻人面临着更加严峻的经济压力，但是却可以更早的拥有自己的房子呢？
父母在这当中扮演了重要的角色。首先，在中国的文化里面呢，父母给孩子买房子或是偿还债务，帮助孩子成家立业，被视为是父母的一种潜在的义务，这也是他将来养老的一个保障。那么在英国，父母真的不帮孩子买房子吗？不一定哦。在英国，有81%的首次购房者需要依靠自己的储蓄，也就是存款来支付首付；有29%的首次购房者现在需要依靠家庭或者是朋友的一些帮助。但是在20年前呢，这个数字呢是22%。虽然这个数字攀爬的速度并不但快，但是这意味着越来越多的英国父母在资助自己的孩子买房子。但是显然它还不是一个主流现象。其次就是我们常常看到的房子跟婚姻之间的关系。在今天，房子已经成了中国婚姻市场上的一个硬通货，买房成了结婚前的必要条件。而在英国呢，首次购房者当中有73%都是以伴侣的身份去共同购买的，有37%是已经有了孩子。这意味着呢，更多的英国首次购房者呢是以家庭的需要而去买房子，而不是以必须结婚为条件。和中国的年轻人比呢，他就少去了一定要在结婚之前买房的这样一个时间上的压力。第三呢，就是我们都看到的一个客观的残酷现实，那就是中国的房地产价格飙升的速度太快了，这给了长辈跟年轻人都面临着压力。如果我们不及时的赶上的话，可能将会永远的错失机会。香港人呢，把首次买房置业呢叫上车。但是呢，我们谈到刚刚面临的这些现实生活中主观跟客观的压力，我们不禁要问，有多少人他有真正的主动权，可以去选择上车的时间，或者干脆对这样一个巨大的经济契约说不呢？又有多少人是真正的愿意担上啃老族这个恶名的呢？而中国的父母对于子女在房产上这笔昂贵的赞助，也使得跨代的家庭形成了非常微妙的金钱关系。房产成为这两个家庭一段婚姻结合的开始，它还会产生哪些后续的问题呢？中式跟西式的家庭里面还有哪一些金钱上的往来大大不同，又带来不一样的影响效果呢？下期聊一聊我的经历和想法。如果你喜欢这期节目，记得点赞分享。如果你喜欢更多英国文化生活的话题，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哟。欢迎给我提意见，拜拜。